1、2、3，好，开始。那主任、各位老师还有校长，你们好。然后我今天要说课是关于我这边资讯说阅读的部分，以资讯科来讲的话，好，那接下来我的教学主题是利用 PHET 这个网站跟同学做互动式的一个教学，模拟教学。好，那这个网站基本上你只要在网络上打 PHET， 哦，然后它就会显示网址，你就可以登录。那我今天这个教学时间是1节课45分钟。好，那以我上课的对象是9年级为主，因为9年级在电脑操作方面比较娴熟，哦，一些电脑技能都有。好，那为什么会选9年3班？是因为我跟他们班比较有默契啊。哦，他们班就是跟我相处都算融洽，哦，教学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，那学生要具备哪些先辈的知识？就是基本上你要有一些资讯的基本能力，要滑鼠的左右键按2下，这些要会使用。哦，或者是你要有国民中学的程度，哦，一些基本的程度、基本的运算程度，这些都有。然后教学的目标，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一点。我最主要的目标是希望说，我们将来不管是今天的模拟试题也好，或者是你将来在写论文也好，我们都要从网络上可以自己去搜寻你想要的知识，哦，然后阅读这些知识、这些资讯之后，内里转化成你所拥有的。哦，像待会会介绍我们的模拟试题，你必须要去了解什么叫做杠杆原理等等，哦，这一些，然后从网络上读完、数位阅读完这些知识之后，把它转换成自己所理解的方式，然后再下去做题目，哦，好，然后分段能力指标，这是指说哦，这个教案里面，哦，它可以培养学生什么样的能力，哦，然后我就列出这几点。哦，那你也可以你也可以参考我的教案。好，然后设计理念的部分，我是希望说从网络找到相关的知识，然后这些知识你要去读它，然后阅读完之后实际上去理解，然后再下去做题目。哦，你之后写论文啊，或是做其他专题也是一样，网络上会有很多资讯，但是并非所有资讯都是我们想要的，所以你必须要懂得哪些资讯是有用的，哦，然后自己下去读，然后下去做澄清，哦，差别在哪里等等，好，那跟我这边我数位融入的方式有教学投影片，哦 PPT 啊，好，然后以及学习单，然后还有我们利用的电子白板，哦，也可以将 IRS 投影，然后最后当然就是有我们的 IRS 系统。那接下来有一点要提出，就是因为我们广播系统这一套是新买的，这一套非常棒。我本来是想说要用实物提示机，哦，可以看同学学习单。那但事实上因为时间的关系，然后第二点就是我们这套广播系统可以看到同学的电脑画面。哦，刚才你们也有看到嘛？哦，所以我根本可能不用像同学拿平板一样，再把平板照相回传回来，哦，就不用了，因为在电脑教室直接可以投影看哪一个同学画面，要秀给全班看，都可以从广播系统这里可以达到。那至于网站跟软体的部分 ，PHET 这个网站它所提供的软体 ，Flash 或是它本身的软体，还有什么？还有 HTML， 它算是互动式模拟的网络语法，然后 Java 等等，哦，这些都是算哦它的软体。好，然后他从今天这堂课里面学习到哪些的课程，相信大家也都可以知道。第一个是具体经验，因为它有实际操作嘛，哦，有实际操作，甚至有有实际下去运算，哦，然后它有没有反思观察，也有，哦，它也有反思观察，它会去想说，哦，例如我们做到跷跷板那个活动，它应该是要摆在哪一个位置，会造成什么样的结果，哦，会造成什么样的结果？那这个有没有抽象的观念？也有，好像我在实际教学的时候，我会问他们深灰色跟浅灰色的差别在哪里？那这个东西比较抽象，他就必须要真的下去想，实际说，而且有同学都可以答得出来，然后最后应用跟验证，当然就是可以得到我们的结论。那沟通协调能力，当然他在写学习单或者是在做运算的过程有不会都可以问同学，哦，所以这方面也都不用担心啊，哦。那教学流程，我教学流程非常简单，首先就介绍网络上有哪些
入口网站可以提供搜寻的功能，最常见就是雅虎跟 Google 嘛。然后接下来介绍什么？介绍 PHET 这个网站，它的执行方式哦，然后它可以从哪方面下去做执行，它的分类有哪些嘛？哦，它的分类有哪些？好，接下来就介绍什么？我们第一个教学案例 ，Balancing Act 这个跷跷板这个活动应该从哪里进去？然后画面的说明有没有此规等等？哦，画面的说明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进行所谓的数位阅读的部分。好，我在网络上整理一些资料，然后说明说什么叫做杠杆原理，请他们读。那读完之后，我也会怎样？实际告诉他们支点是哪一个施力点、抗力点，以及怎样才会达到平衡的关系，这个公式都会在课堂上应用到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请他们实际下去摆东西。那摆完东西之后，就实际算，算这个礼物的重量是多少啦，或者是爸爸妈妈应该要怎么放左右两边才会平衡。好，那介绍第二个案例。第二个案例是 Color Version， 这利用 RGB 3原色的部分下去做介绍。然后请他们先进行阅读的部分，什么是 RGB 3种颜色，然后3种颜色的表示方式又是如何？好，然后接下来一样，我们就填写学习单嘛。3种颜色应该怎么填才会达到上面的颜色？好，3种颜色应该怎么填才会达到上面的颜色？那学习单做完之后，基本上整个课程就告一段落。然后告一段落，最后我们就利用 IRS 下去测说，他今天对我所讲的观念、概念有没有清楚？包含杠杆原理啦，或者是怎样从网络上获得你所需要的知识，这样子。那以上就是我说课的内容，谢谢大家。好，那。